Hello， 大家好，今天来跟大家讲解一下为什么市面上很多时钟或挂钟都显示不要用碱性电池，要用碳性电池。那我们先来跟大家说碱性电池跟碳性电池怎么区分。如果是看英文的话，它会有一个 A 开头的英文，这种就是碱性电池。那没有的呢，就是碳性电池。那如果不想看英文的话，其实外观上也看得出来，看它这边平的这边是凸的嘛，然后这边是平的，平的这边如果是完全光滑的平面，那它就是碱性电池。那像它这个有凹一圈的，这个就是碳性电池。那为什么会就是请大家用碳性不要用碱性呢？因为碱性的电池它的放电量比较高，所以它不适用在挂钟上面，因为会让挂钟的机芯瞬间高压，然后会对机芯不好，所以就很容易就坏掉，所以都会建议大家用碳性。因为碱性呢，它的电流会对它的机芯的线圈造成不好的影响。那这部分呢是几乎卖就是钟表行啊，还是有网络上卖挂钟时钟的人，他们通常认为时钟只要是坏掉的话，都有可能是碱性电池造成的后果，所以才会建议大家最好都用碳性电池。但也是有例外哦，像那种闹钟有冷光的，或者是有大声公功能的，它需要比较高的电压，它就会用碱性。但我们就是都是依原厂配的电池为主，像我们的 Seiko 的挂钟几乎都是碳性电池，但是我们的闹钟呢，它有些就是配这种碱性的电池。那我们就问原厂说为什么会有不一样的那个电池的规格，然后还是跟我们讲解说，因为每一款的挂闹钟它的功能不一样，有些功能它需要用碱性电池，所以我们就依原厂的配的电池去使用。如果你今天买了一个闹钟，它是配这个碱性电池，那它没电，你也不要去市面上随便买一个碱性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它其实有分强碱弱碱，就是因为通常他们会配碱性电池，但他们是配弱碱，就是用到强碱的话还是有可能伤到机芯。所以如果你的闹钟是配这种弱碱的电池的话，如果你要去买的话，最好是买一样规格的，或者是你看得懂弱碱跟强碱的分别。那如果看不懂，就直接拿这个去问老板说有没有卖这种电池。对，还是不建议装强碱的碱性电池，那原厂会配的都是弱碱的电池。那就跟大家介绍一下要怎么分别碳性跟碱性，还有为什么挂钟大家都会希望大家用碳性电池。那有什么问题呢？或者是我讲解的地方有不对的，大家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因为这也是我们询问原厂告知我们的知识，然后我们做了一些功课之后跟大家分享。如果有不对的地方，或者是有资讯更新的地方，大家都可以在影片下面留言告诉大家新的资讯。那今天就先这样咯，拜拜。